蛋黄吃掉了。我们的蛋黄哥，蛋黄哥现在也坏掉了。你刚说蛋白哥，蛋黄哥啊。我们在这个蛋黄哥餐厅，超可爱的。哇！你看蛋黄哥的脸不见了。超可爱，还不是你弄掉？是你吧？蛋黄哥是个胖蛋，他就是平常的蛋黄，他把它装好了，你看他已经变形了。难不成你弄的？面好吃吗？这个你真的太可爱了。什么都是蛋黄哥。最后一口就吃掉了，好吃吗？你有没有对蛋黄哥感到抱歉？没有，你太残忍了。